职课马上就要开始了，快来看看小朋友们今天都学了什么。那个蜂窝可大了，比俺还高呢。妈妈说那是很久以前从北方迁徙过来的黑蜜蜂建造的，里面的蜂蜜可香甜了，是最好喝的蜂蜜。哇，蜂蜜。俺说的这些啊，可都是真的。同学们，上课了，大家来看看这是什么。哇，圆圆的，黄黄的。哇，你看看，看看是豆子。没错，这节种植课咱们来种豆子。在教大家种豆子前，老师先教大家一句话，叫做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。请问有哪个小朋友知道这句话的意思呀？熊二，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这句话的意思是把瓜种在地里，到时候就能收获很多的瓜。把豆子种在地里，到时候就能收获很多的豆子。老师，是不是我把玩具小汽车种在地里，到时候就能收获很多的小汽车啦？光头强，老师小时候跟你想的是一样的。然后我就把自己最喜欢的小弹弓种在了地里，小蝴蝶，希望能长出个新的小弹弓来。可是最后连一个弹弓也没有收获。哎，你们知道这是为什么吗？不知道。那是因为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这句话只能用在植物上，比如我们今天要种的豆子。同学们，你们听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好，那咱们现在开始种豆子吧。种豆子。真甜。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，俺把蜂蜜种在地里，到时候肯定能收获好多好多的蜂蜜。完成了。弟弟，你差点忘了，还没给蜂蜜施肥呢。早上好，熊二。吉吉，你手上提的是啥呀？这是肥料，本王子正准备给豆子施肥呢。吉吉，多撒点，多撒点。弄好了。吉吉，你能不能把你的肥料借给俺用一用啊？尽管用吧，谁让本王子和你是好朋友呢？谢谢。蜂蜜，耶！快快发芽长大吧，熊二，你也种了豆子呀？俺种的不是豆子。不是豆子？不是，那就是土豆。这是秘密，连本王子也不能告诉吗？保密，到时候俺要给大家一个大大的惊喜。有什么好保密的？本王子还不想知道了呢。哼，吉吉再见。熊大熊二，熊大熊二，吉吉。啥事这么着急啊？一起玩球吗？不玩。本王子是来告诉你们，我种的豆子发芽了。真的？俺们去看看呗。哇，你们看，小豆子多精神呀。俺再给他们浇点水。哇，对了。啥情况？咋啥都没长出来呢？咋了，熊二？为啥俺种的还没发芽呀？也许过两天就会发芽了。
说不定是你种下去的种子坏掉了。才不会呢。说不定俺种的东西不会像豆子那样发芽长叶子。一定是这样的。熊大，什么东西种下去还不会发芽呀？俺也不知道。蜂蜜呀、蜂蜜，快快长大吧，到时候俺就有吃不完的蜂蜜了。哎呀，吃完了。哎，有了，俺去找熊大借蜂蜜，等俺的蜂蜜收获了，俺再还给他。熊大，能不能借一点给俺吃啊？不行，俺自己都不够吃呢。熊大，如果你把蜂蜜借给俺，到时候俺还八块蜂蜜给你。你哪来的这么多蜂蜜啊？这个嘛，反正俺有办法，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那借给你吧，不过你可一定要记得还。1 2 2 2 3 2 4 2 5后面是啥来着？哎呀，豆子可真多，俺都数不清了。俺的蜂蜜肯定也像豆子一样结了好多好多。哎呀，这么多的蜂蜜，俺一个人可搬不动呀。等俺丰收了，你们可别忘了来帮忙哦，俺请你们吃好吃的。熊二，你到底种的是什么呀？到时候你们就知道了。好吧。好多豆子呀。啦啦啦啦啦啦啦。哇，好多的豆子呀，俺种的蜂蜜应该也可以收获了。好多的蜂蜜呀。俺要去看看喽。蜂蜜蜂蜜，俺来了。等等。俺的蜂蜜咋都不见了？俺的蜂蜜。是不是你拿走了俺的蜂蜜？熊二，我们来帮你啦。熊二，你咋哭鼻子了呀？俺的蜂蜜全都被小蚯蚓给拿走了。蜂蜜？上次种植课上，大黑熊老师说了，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，俺最喜欢吃蜂蜜了，所以俺就把一个装满蜂蜜的蜜罐种在了地里，俺以为可以收获好多好多的蜂蜜，结果现在全没了。同学们，大黑熊老师，大黑熊老师，大黑熊老师，什么事情笑得这么开心啊？老师，原来是这样啊。你这个坏蚯蚓。熊二，你先把小蚯蚓放了吧。不能放，除非他把俺的蜂蜜还给俺。可是他没有吃你的蜂蜜啊。那是谁把俺的蜂蜜吃了？谁也没有吃你的蜂蜜，上次的种植课你肯定没有好好听讲，对不对？那是因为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这句话只能用在植物上，比如豆子、西瓜还有西红柿这些，蜂蜜又不是植物，怎么可能种得出来呢？是这样啊。对不起小蚯蚓，俺知道错了。老师，俺以后上课一定好好听讲。熊二，我们要得救了。小朋友们，你们可别像俺这样，上课一定要认真听讲，这样才能学到更多的知识。小朋友们，再见。
来了百花香。微风轻轻吹过大森林，阳光明媚，百花盛开。熊二，琪琪等等，快点儿！等等，冲啊！哎，这不公平！你本来就比我重。熊二，熊二，熊二！原来你在这儿啊！别走，回来，快回来！哇，好漂亮的花！没摔着，淡淡的香味。熊二，你干啥呢？叫你半天你也不答应。你们看，哇，真漂亮，好看好看。熊二，你居然长到这么漂亮的花，我拿香蕉给你换，怎么样？熊二，我拿蜂蜜给你换。不要不要，花是俺的。还不如给本王子装饰房间，反正你拿着花也没什么用。就是就是。俺可以拿来装饰教室。如果俺们的教室，那就太漂亮了。俺们可以采好多好多漂亮的花，然后放到教室里，老师看到一定会很高兴的。这个主意俺喜欢，听起来好有趣啊！那咱们分头找，看谁采的花最多最好看。是金达兰。这是啥花呀？飞起来了。你好啊，猫头鹰老师。你好啊，山羊爷爷。地上怎么这么多花？这是。这些花都是你们摘的吗？这些都是俺们摘的。老师你看，老师，这朵是我摘的，是最漂亮的。看我的，看俺的，看俺的，老师。好好好，一个一个来。先看俺的。你走开，熊大。老师，老师，先看我的。告诉你，本王子摘的花才是最漂亮的。不可能，俺的才是最漂亮的。嘿嘿，本王子才不稀罕。切。老师，老师。熊二，你看俺摘的花。熊二慢点儿，小心别摔倒了。没事没事。老师你看这。熊二，你在哪儿摘的呀？就在那棵好高好高的树上，树上长满了小花，好漂亮。熊二真棒，那我下次要爬得更高去摘花。看来是时候给孩子们上一节特别的课了。
孩子们，今天我们来上一节特别的课。在上课之前，我们先来做一个游戏，好不好？怎么做一个游戏？给熊二，这是戴头上的，真好看。熊大，这是你的，谢谢老师。轮到我了。哎，孩子们，戴上什么帽子，你们就扮演什么角色。熊二是小花，熊大是小草，我呢是太阳公公。谁还想当小花、小草和小蝴蝶呢？我想当。好，一个一个来。这个是你的，这个是你的，这两个嘛，刚刚好。猫头鹰老师，为什么他们都有帽子，我没有帽子呀？为什么？吉吉，没有帽子，你就扮演游戏中的小朋友吧。太阳公公叫大家起床啦！小花小草快醒来，小手拍拍，屁股抬抬，洗个脸来，笑脸晒晒。熊儿倒是真睡着了。小花，跟大家问个好吧。小草你好。小花你好。露珠你好。小花小草你们好。小草你好呀。哎呀，小花你好。孩子们，风来了，我不怕，我不怕。雨来了，我不怕，我不怕。勇敢的小花和小草经历了风婆婆和雨婆婆的考验，慢慢的长大了。孩子们，我们开始吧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瞧瞧，小蝴蝶来看你们了。啊，小花好香啊！闻闻啊！啊，好香啊，真美呀！我太喜欢这里啦。可是，一个小朋友来了。本王子来了。小朋友为了装饰教室，想把小花们都摘下来。该摘哪朵呢？啊，就是你了。不要。嘿嘿，吉吉把蹦蹦小花连根拔起，破坏了周围的土壤。萝卜头小草的生长环境也被破坏，它东倒西歪。就你了。别摘啊！你已经摘了蹦蹦小花，为什么还要摘其他的花呀？一朵不够，装饰教室要好多好多花才行。可是森林的风景怎么办？没了小花，森林就不漂亮了。就是，不能再摘了。孩子们，小花和小草是属于森林的，他们也像小朋友一样努力地长大，让我们的森林变得更漂亮。可是把它们都摘下来装饰教室，他们的努力就白费了，森林也不美了。你们说是吗？是。老师这里呀有一包花籽，我们一起把它们种下，让小花们再次美丽地盛开。你们说好不好？好。种下花，栽小苗，先挖坑，浇水忙，花儿好，草儿棒，刮风下雨都不怕，我们努力快长大。风儿吹，太阳照，我们不要伤害它，爱护森林靠大家。小朋友们，小花和小草也像俺们一样，每天都在努力地长大，记得不要伤害它们哟。小朋友们，再见。种西瓜。
种植课下课了，小朋友们学会了种西瓜。熊大熊二，熊大熊二，我们一起去借毽子吧。嗯，你们在干嘛呢？猫头强，你来了，俺们在种西瓜呢。刚才上种植课的时候，大黑熊老师教俺们的。种西瓜？俺今天才知道，原来种西瓜这么难。有那么难吗？猫头强，你要不要和俺们一起来种西瓜呀？俺们可以教你哦。不要不要，种西瓜有什么难的？我自己也可以呀。走啦。嗯，那好吧。明天我自己来种西瓜。总算挖好了，不就是种个西瓜吗？这还不容易？你们可要好好长大哟。嘿，大功告成，很快就能吃上又大又甜的西瓜啦。西瓜宝宝，等会儿再来看你们，你们要好好的哟。熊二，快点给西瓜宝宝施肥喽。哎，熊大，你看这是啥？光头强的西瓜地。原来光头强在这里种了西瓜呀。俺看看，俺看看。光头强的小西瓜。光头强是不是忘了施肥了？这样吧，俺们来帮光头强给西瓜施肥，让它快快发芽长大。啦啦啦啦种西瓜，啦啦啦啦种西瓜，啦。熊二，这边也要施肥。知道了。熊大熊二。光头强，我的西瓜地，这什么东西啊？这么难闻。这是肥料，俺们在帮你给西瓜施肥呢。好难闻呀，我才不要呢。可是大黑熊老师说了，刚种下去的种子要多给它施肥，西瓜才能长大。我不要，这东西这么难闻，等小西瓜长出来会变臭的。你们走吧，我自己会种西瓜，不用你们来管。熊二，俺们走，不管了。可是真是的，看把我的西瓜地弄成什么样了，还说帮我忙。吃到西瓜啦，耶！吃西瓜，吃西瓜！我们的西瓜地怎么长了这么多杂草？是啊，如果不拔掉的话，西瓜的养分就被杂草抢完了，西瓜就长不大了。我们来给西瓜宝宝除草吧。好啊。嘿嘿嘿。去吧，走了走了。光头强的西瓜地里有这么多杂草，他不会是也忘了拔草了吧？要不我们帮光头强拔草吧。哎呦，猫猫，你踩到西瓜藤了。快住手，光头强，你回来啦。这怎么回事啊？光头强，我们在帮你拔草呢。我不准你们拔草，走开，快走开！光头强，不把杂草拔干净的话，西瓜就没有养分了。
宝宝，啊，你也是。光头强，光头强，你听我说嘛。我不听，我不听，我不听。光头强，把杂草拔掉，西瓜才能长得好。你们不懂，我想让小草和小西瓜一起长大。棒棒，我们还是走吧。好多的虫子呀，赶紧吃掉。就不怕虫子伤害西瓜了。光头强的西瓜地，哎呀，长了这么多的虫子呀！我来帮他抓虫子吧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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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图图，图图，你在干嘛？光头强，我在帮你捉虫子呀。捉虫子？为什么要捉虫子啊？因为虫子会把小西瓜吃掉的。是吗？哪有虫子啊？我怎么看不到？在这儿，你看。我以为多大的虫子呢？没事，没事的。这么小的虫子怎么可能吃得掉我的小西瓜呢？比起小虫子，我更担心你的爪子会抓坏我的西瓜叶子，你的嘴会啄烂我的西瓜藤。我才不会呢，不理你了。哼，虫子怎么长这么大了呀？快，虫子，快走开，快走开！敢吃我的西瓜叶子？啊，西瓜藤怎么枯了呀？这个也是。为什么他们的西瓜都好好的，我的西瓜却枯萎了？你咋了？我的西瓜呀！光头强，你怎么哭了呀？老师，别哭了啊，跟老师说说。啊，俺知道，光头强的西瓜枯萎了，俺跟熊大想帮他施肥来着，可是他不让。不对不对，光头强的西瓜是被杂草抢走了养分才枯萎的，我和萝卜头想帮他拔草，可是他也不让。你们说的都不对，光头强的西瓜是被小虫子咬死的。他要是让我帮他捉虫子，肯定就不会这样了。我以为种西瓜就是浇浇水，可是没想到小西瓜却变成这样。孩子们放心吧，西瓜还活着，只要好好照顾它，还是能继续长大的。真的吗？光头强，当你不知道该怎么去种西瓜的时候，不应该自以为是，而是要多听听别人的意见，这样西瓜才能快快长大。光头强，俺们一起来帮你种西瓜吧。我们会拔草。还有我，还有我，我会捉虫子。谢谢你们。俺们一起来给西瓜施肥。把肥沃的黑糖泥铺在西瓜根上。这回西瓜就有肥料吸收了。光头强的西瓜这么大，哇，肯定很甜，大家赶紧吃西瓜吧。哦，吃西瓜喽。这是我吃过最甜的西瓜。小朋友们，如果你遇到不懂的事情，要虚心接受别人的意见和帮助，这样才能快快地解决问题哦。小朋友们，再见。